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萌萌世界，欢迎收看萌萌世界本期视频。我们一起来看本期搜索到的视频吧。你见过猫头鹰撒娇吗？主人的心都酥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现在很多人都会养一只宠物来陪伴自己，这些宠物非常的可爱，偶尔会做出一些令主人生气的事儿，但是只要一撒娇，主人立马就会原谅它们。国外一位女子养了一只猫头鹰，猫头鹰大大的眼睛非常可爱。这一天，女子正在玩手机，没有陪猫头鹰玩耍，这下猫头鹰可不愿意了，直接屁颠儿屁颠儿的跑到主人的身边，使劲的啄主人的衣服，想引起主人的注意。而主人想要逗它一下，就装作满不在乎的样子，继续看着手机。看到主人依旧没有搭理自己，猫头鹰直接跳到主人的身上，直接将主人的手机啄飞了，好像在说我这么可爱，还不如一个破手机吗？看到猫头鹰这么可爱，主人就和它玩了起来。猫头鹰这时开心的笑了。无独有偶，在另外一个家庭养了一只狗，原本很老实的汪星人，在主人出去的时候竟然拆起了家，将家里搞得鸡飞狗跳的。而主人回来后看到这一幕，非常的生气。狗子也知道自己做错了事情，这只调皮的狗子竟然趴在主人的肩膀上撒起了娇，这时主人的心都化了，算了，下不为例吧。亲爱的小伙伴们，你们家有这样会撒娇的动物吗？欢迎订阅萌萌世界。